暴雨、山洪、自然灾害突袭，如何守护家园？车载重型机械遇水架桥，身穿外骨骼，秒变大力士，便携式卫星基站保卫平安信号。洪水来袭，高科技装备能否扭转危机？创先践行时即将播出，防汛先锋。重庆九龙坡、江北等28个区县出现暴雨，其中沙坪坝、江津等13个区县大暴雨。当地组织工作人员连夜抢险排涝，全力保障道路畅通。强降雨导致安徽多条河流水位上涨。今年入夏以来，我国多个地区遭遇持续强暴雨天气，江河湖泊水位暴涨，许多地方出现洪涝灾害。在抢险救援中，可方便运输、能快捷使用的救援装备至关重要。近几年，工程技术人员创新研发了很多新装备。一场大规模的救灾实战化演习正在进行。在演习现场，一座可以自由伸缩长度的应急救援桥惊艳了全场。它可以逢山开路，遇水架桥。它就是救援天团里有着魔术手之称的75米模块化救援桥。对于灾害造成的道路障碍，只要在3米深度之内，75米桥都能在很短的时间搭建出一条生命通道。这天，在武汉市，一批刚出厂的75米桥即将接受实地测试。试验场地宽70米，水深2.2米，这是模拟地震形成的堰塞湖泊。此次测试要求救援团队必须在60分钟内完成架设。75米桥的架设要先将桥体抬起，再慢慢展开，然后放下桥脚，最后桥体下放，直至桥脚稳固落在河床，调节水平，完成架设。虽然被称为75米桥，但是它却不限于75米，它是以15米为单位无限延长、任意伸缩的模块化式桥梁。无论是沟渠还是大河，都能无障碍的架设。它这个特点呢，它是可以连续架设很长的桥，就是理论上是无限可以架设这个长度的。75米桥与其他应急桥梁相比，独特之处在于它有一双可自由伸缩的大脚。此次测试要求，这双大脚需深入未知水域，稳稳支撑起每一段桥身，以确保整体桥梁的安全与平稳。这双大脚不仅是桥梁稳定的关键，也是模块化桥能够灵活组合、实现大跨度架设的重要基础。我们桥脚的这个，它有个适应范围，就是3.3米到5米，只要它的障碍深度在3.3到5米之间，我们都可以适应的。桥脚的巧妙设计，
无疑是75米模块化桥研发之路上的一大突破。众所周知，大桥的稳定性离不开桥墩的稳固支撑。然而，应急桥却不同，要求它既能快速架设，又能便捷撤收。更为关键的是，它必须能在各种复杂的地面上稳固支撑。这些要求大大增加了设计的难度。为应对这些挑战，设计师们在桥脚下安装了两只大脚板，它是由大小两种钢板相连，便条式的结构可以更好地贴合地基，并且大脚板与两根桥脚柱共同构成一个稳定的三角形。那么，支撑后的两只大脚板是如何确保桥面平稳的呢？工程师们巧妙地设计了可伸缩的桥脚柱。我们有一个液压的自适应技术，比如说我一个液压系统在工作，我另一个液压系统就要适应这个变化。依靠液压随动技术，每根桥脚柱均可独立伸缩。即便两只大脚板踩到坑洼不平的地面，也可以通过调节每只脚的长度，保证桥面的平稳。除此之外，两只大脚板的距离也可以适当调节，增强应急桥梁对起伏地形的适应能力。当前完成第二块桥架设，作业时间约22分钟。虽然第一和第二跨桥梁的架设过程十分顺利，但是随着桥梁长度的不断增加，架设的难度也逐渐加大。75米桥在架设过程中需要一边架设一边承重，桥梁架设的越长，运输车在桥面上行驶的距离就越长。架设的时候，运输车需要倒行入位，这对驾驶人员无疑是严峻的考验。在如此狭窄的桥面上行驶，必须控制好每一厘米的倒退轨迹，不能有丝毫偏差，否则后果不堪设想。知道。此外，水中架设的桥梁越长，相应的稳定系数就越低，这就要求每一节桥梁都必须架设得非常坚固且平稳。特别是在真正受灾的救援中，应急桥梁很可能会遭遇洪水的强大冲击。这样拼接起来的机械化桥足够牢固吗？实际上，研发人员早已针对这个问题做了充分的准备。他们采用了一个巧妙的办法，就是为桥体量身打造了一把锁。这把锁可以用来连接桥跨的桥节，有了这把锁，桥跨之间就可以像人一样手挽手紧密地站在一起。75米桥就是靠着大脚板、手挽手以及钢铁支躯，将每一节模块化桥梁牢牢地连接起来。75米应急模块化桥已经完成了4跨架设，下面将进行第5跨的架设。倒车。桥跨架设完毕。今天的架桥取得了圆满的成功，大家辛苦了。在58分钟之内完成了这个有效的架设，我们要更加紧密的配合，提前一秒就能够保障群众的生命安全。最终，试验小组在1小时内顺利地完成了75米模块机械化桥的架设任务。这一批新型模块化桥通过了检测，可以顺利出厂，想必会成为未来救援战线上的又一利器。
俗话说，一个好汉三个帮。在复杂的救援现场，单凭一种利器不能解决所有问题。十几年来，工程师们用智慧与科技结合，逐渐打造出一支强大的救援天团。在这个天团家族中，一个超级辅助装备成了救援人员不可或缺的得力助手。在洪水泥石流冲刷过的泥泞路面上，或是在大江大河附近的滩涂上，又或是在沙地雪地等诸如此类的环境中，徒步行走都极为艰难，更不用说满载物资的救援车辆。但救援不能慢，生命不能等，又该怎么办？没有路，那就铺一条路出来。昨天是让你去了解一下。周军波和他的团队要让车带着路，路载着车，共同前行。这辆载着一卷金属材质路面的车辆被称为铺路车，它仅需一辆车两个人，短短十分钟之内就可以铺设出一条硬质路面。它是一个车载式的一个特种车辆，一辆车呢可以架设的铺设的路面的长度是可以达到100米。在实际救援中，硬质路面以100米为单位，根据灾情需要无限延伸路面长度。而且铺路车可以配合各种救援装备，确保救援通道畅通无阻。关注一下我们整个从模块化思路解决了铺设长度的问题，但在硬质路面的设计宽度上着实让工程师们花费了一番心思。为了分摊路面所承受的压力，同时也为救援车辆提供更宽敞的行驶空间，技术人员把硬质路面的设计宽度定在了4.2米。但是很快周军波就发现，这个尺寸的设计会面临一个很大的困境。我国公路运输限宽2.5米，这就意味着载着4.2米宽路面的车辆将无法上路，这该怎么办呢？创新进行时，稍后继续。我国公路运输限宽2.5米，这就意味着载着4.2米宽路面的车辆将无法上路。周军波团队必须找到切实可行的方案来解决这一难题。最终，一名技术人员想到了一招乾坤大旋转。在运输时，将圆筒从横向旋转90度，变成纵向装在车上，这样啊就符合运输标准。抵达抢险救援现场之后，卷筒再旋转成横向。路面的长度和宽度标准定下来了，可是工程师们面对的又一大挑战是该如何减轻这厚厚一卷铁皮的重量。要想在运输中方便快捷，铺路车本身就必须轻装上阵，减重势在必行。技术人员从铺设的硬质路面的材质上做起了文章。我们是对国内的一些轻质材料是做了大量充分的调研。目前呢，我们这个材料呢是采用高强的铝合金，这种材质在国内相对来说已经是还是比较先进的，因为铝合金的加工成型这块相对来说难度还比较大。采用高强度铝合金材质制成的硬质路面车，总重量控制在了30吨以内，这与模块化桥的重量相当，实现了轻量化的目标。但仅做到轻便是不够的，因为硬质路面需要承载重型卡车等装备的通过。如此重压下，也许地面上的一颗小石子都可能成为损毁路面板的隐患。轻量化是一方面，但是轻量化的前提呢，是我们的强度要达到要求。我们对路面板的结构这一块是进行了优化。这个路面板呢，不是简简单单就是一个板子，把剖面这块给切开的话，里面是有很多结构的。路面板的内部并非空洞，
而是有序排列着 W 型的腔体结构。这些倾斜的金板设计可以有效地将上方的压力分散传导到下方。不仅如此，每块路面板之间的连接设计也充满了巧思。它其实是一个类似一个比邻接头这样的一个结构，你中间是表面上看的是有个缝，但是实际上是有个接头是内嵌进去的。可不要小看这个接口，它可以在车辆通过时灵活自主地调节角度，更好地与地面接触，传递与分担压力。不仅如此，这种连接方式还有一个好处，叉把这块相对来说是非常方便的，只需要几分钟的时间，一两分钟的时间就可以更换一个路面板。工程师们特意将路面板设计成可单独拆换的形式，哪里坏了就更换哪里，既节省了时间，又降低了成本。从钢材到铝合金材料，从软质路面到硬质路面，路面的每一次变身都凝聚着研发人员的智慧与汗水。硬质路面终于进入了实地测试的关键阶段。硬质路面第一次实地测试，选在了工厂旁一块泥地里。不久前，这里刚下过一场大雨，地面仍残留着多处积水的车辙，地基承载力非常差。我们现在这个场地是模拟抢险救援现场的实际工况的环境进行这个设置的，大家可以看到整个的一个路面的环境还是非常复杂的。在泥泞的土地上，测试团队迅速完成了硬质路面的铺设。刚刚还难以通行的地面，此时已化作一条平坦大道。在试验场地，经过一系列测试，硬质路面车成功完成了铺设、撤收以及车辆通行等关键环节，正式加入了应急装备的实战队伍。在未来的救援中，创新研发的一系列应急装备会发挥多大的作用呢？创新进行时，稍后继续。硬质路面铺设车，多种跨度的机械化应急桥，这些创新研发的救援神器，在今年多地洪涝灾害的救援中，为快速打通生命通道，保障救援交通，发挥了重要作用。